在小区的长椅上，无边的思绪天马行空，一段优美的铃声让我不得不驱车几十公里。这是一台东方中原的触控一体机，发现电源灯亮，按下开机键没有任何反应。首先把大爷请下来，拆掉外壳，看上去里边非常的简单。根据以往的经验，直接拆下电源板，看到开关变压器破焊的地方，心里一阵暗爽。这一次苹果14有着落了。重新补焊电源板之后，开机一切正常。经过短暂的等待，进入操作系统，测试触摸功能，一切正常之后，装上外壳，再次通电测试，发现又不能开机了。看来这钱不是那么好赚啊！拔掉电源插头，然后再插上，发现按下开关之后又能正常开机了。不过这一次发现了另一个现象，在没人操作的情况下，音量会自动不断的加大，只能关闭一体机，拆掉外壳，把监控电路全部断开。首先测量音量加减按键，发现没问题，紧接着把全部的按键都测量一遍，也发现没有漏电的地方。紧接着测量监控电路的插座上面的电压，发现电压抖动，并且电压为2.4伏左右。与此同时，屏幕上的音量数字也在不停的变化着。在主板上找出通往 MCU 的监控线路之后，从中间把它割断，故障现象消失，缩小故障范围之后就好解决了。最后发现是排针下端漏电，割开排针的线路飞线搞定。